第十一式右野马分鬃，左手左走上弧，向上烹起，置于头侧，左手走左下弧，置于右膝上方，两手继续画圆，左手向右上画弧，右手由右侧向下画弧，收至右腰侧，同时右脚向右前方伸出，随重心前移，右掌向前方伸出，右臂置于右膝上方，右手掌心向上，左手掌心斜向下，置于左胯侧。第十二式左野马分鬃，一，右手内旋，掌心斜向下，同时右脚尖外摆。二，左手收至腰前，同时左脚向左前方伸出。三，左掌向前穿出，置于左膝上方，同时右手微下落，落至右胯侧。第十三式左金鸡独立，重心移至右腿，身体微右转，同时两手向右侧捋出。二，两手走下弧，随身体左转同时，左掌向前烹出，右手收至腰间。三，右手从身体中线向上穿出，掌心斜向上，同时右膝提起，右脚尖自然下垂，目视前方，左手置于左胯侧。右掌下落阵脚，右掌落于右胯侧，两手平行。第十四式右金鸡独立，身体微右转，两手从右上画弧，向左同时右脚向右侧伸出，左掌掌心斜向下，右掌掌心斜向上。二，两手继续走下弧，左手与左脚同时收回，左手置于左腰间，左脚落于右脚侧，左脚尖点地，右手掌心向下，置于腹前。三，左掌从身体中线向上穿出，同时内旋，掌心斜向上，左膝提起，左脚尖自然下垂，右手置于右胯侧。第十五式倒卷弓，一，身体微右转，两掌自然展开，两掌掌心向上。二，右手内扣，右掌合于右耳侧。三，左脚向左后落地，同时重心左移，两掌打开，右臂置于右膝上方，左手置于左胯侧。四，
左手向左后方托起，收左掌同时右脚收回，右脚走内弧向右后方滑出，重心后移同时两掌展开，左掌置于左膝上方，右掌置于右胯侧，两掌继续上托，掌心翻向上，合右手扣右脚尖，左脚收回走内弧向左后伸出，重心移至左腿，两手打开。第十六式白鹤亮翅，右手继续走下弧，左手走上弧，两手交叉，同时右脚走内弧向右后方伸出，重心后移，两掌分开，左脚画外弧，脚尖点地成左八字虚步，右掌掌心斜向下置于头的右侧上方，左手置于左胯侧。